그랬지 뭐. 김말이 너무 예쁘지? 要去散步喽 ，Let's go！ 晚安。超漂亮的。我们现在要来个森林浴，往那走。这个树也太猛了吧！好凉哦！今天是日本的连假，昨天是敬老的日。我们看这个树好肥大，好厉害哦！刚刚前面的偶机上拍的这个树，所以我也学它。这段路程还蛮快就结束了，大概10分钟内就可以走完的路程。日本人最爱种这个葱了，到处都是葱，可能很好种吧。上次跟我老公来这边的时候，那时候好像我还没生儿，然后我们就在这边玩回音游戏。因为这里不都是山吗？我跟你们讲很扯，这边真的叫一声，那个回音大概远到那里去吧。吃饭啦！先围一层，再围一层。好，吃饭。这个是蓝莓地瓜，蓝莓地瓜啊，甜甜的，有没有？刚刚忘记说，这个是布拉提豆腐鸡肉粥。今天要来试试这个机器，投一个宝特瓶可以换到2点，然后这个点数的话，这个点数可以就是在超市或便利商店都可以用。他肚子很饿，很心急。桌子上总共有3种酱料，有减盐的，然后跟这个原味的特制，
然后还有这个特制的就是甜酱，这个的话通常我都是拿来加鳗鱼，然后我喜欢用减盐的才不会太咸。想来吃个薯条，薯条。OK， 薯条来了。通常薯条来了呢，我们都会自己做特制酱料。先用这个盐巴。我们还会再用这个七味粉，なんで休みよ。今の休みはあれだよ。一緒。月見？あ、そうだよ、月見。日本は老人の日じゃない？敬老の日は敬老の日。鲑鱼，然后这个是螃蟹跟螃蟹味噌，是鱼卵，我超喜欢。这个是 Engawa， 这个是 Toro， でしょ？ Toro でしょ？どれ？これ。違うよ。鉄火巻きだよ。トロじゃないでしょ。間違った。干贝，这干贝超好吃的。然后还有海胆。现在 Engawa 变得好小片。で、那よかったね。哇，鳗鱼太赞了吧！这个是安安心的洗澡盆，它这个是可以折叠的，是折叠变成平面，然后收纳。然后它里面有附一个，这是什么？测水温的。然后居然还有附球，还有小黄鸭，然后还有这个是装在上面，就是给还不会坐的宝宝可以躺着洗澡的。把眼睛给装起来。喜欢吗？是螃蟹哦。新澡盆喜欢吗？今天用这个洗澡澡哦。按摩舒服，慢慢帮你洗喽。洗棒棒，舒服吗？